冬瓜我们平时不是炒，就是炖着吃，早就吃腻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冬瓜的新吃法，估计99%的人都没有吃过。冬瓜去皮后，把中间的瓜瓤去掉，切成厚一点的片，加1勺食盐，下手抓拌，均匀腌制10分钟。接下来空碗里打一个鸡蛋，加1勺面粉，1把葱花，1勺松茸鲜，1勺椒盐，半勺清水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腌制好的冬瓜是这样柔软有弹性的。接下来把冬瓜裹上一层干面粉，再裹上一层面糊，锅里喷一层油，油热后把冬瓜放入锅中，加一些芝麻更香。开中小火慢慢煎至两面金黄酥脆就熟了。冬瓜这样做外酥里嫩，葱香浓郁，真的比吃肉还过瘾。你也快收藏做起来吧。